因为我从来没有奢求任何的。不是说好的成为男人回来吗？我等得多苦吗？我不要这样。不是在说你，你让他感性完，你给我退回去。对不起。因为我知道这一年都没有办法跟大家见面，能够等我的人是很不容易的。而我一退伍一个礼拜，我就要重新站到这舞台上面对大家。有点激动，面对大家，其实我内心是非常非常的紧张，非常紧张，一个礼拜时间起。然后现场我也看到曾经的那些人，一直到现在，谢谢你们，我爱你们。子弘从退伍到登台只有短短的七天，为了演唱会是加紧脚步团练 ，Special 终于能在演唱会上团聚，台上台下哭成一团。舍不得就这样让他们离开，不断高喊 Uncle 之外，也一起全场大合唱，让 Special 好感动。也一样惊喜不断，九个人换上全白造型，化身为白马王子，各自献唱不同歌曲。演唱偶像剧的插曲，换一个心动，深情的嗓音引导许多歌迷。而 Evan 随后也从机关中走出来，演唱魔力红的歌曲 Sugar。演出就像是抽奖的概念，按下按钮，随机出现不同类型的男孩为你献唱哦。
实在机关中等待的时间很不好受，终于能出来透透气，明杰忍不住大抱怨。你知道刚刚你上班有个心动的时候，每一个人在那个箱子里面，每个人怎么像是那个汗巾的滴，我换 pose 我还要这样换。你很敬业，你是要假装在摆 pose， 走色才擦汗，在擦汗。有一位仁兄在箱子里面待了半个小时，是吗？天爷，天爷，难怪我觉得你瘦了。就这一段时间吗？这段时间就这个半小时脱水圈，脱水了，对，脱水，还好吗？没有，没有 ，OK。有人忘情，谁？我被你电到了，是吗？吵吗？没有没有，还是你们两个要先到后台去。对，那我们继续。那你今天爸妈的心下没关系。我爸爸，我妈妈。哎，他们很低调的。韦金和洪正大肆放闪，让歌迷都脸红了。不过第二场演唱会还有一个更大的爆点，那就是请到师姐曾沛慈担任嘉宾。电视剧中无缘成为情侣，但是能看到一幕情侣组合同台，是让粉丝们都乐翻了。你没有听到他说什么吗？那我们再讲一次哦。我说，我先，等一下，你们安静哦。我们现在要谈恋爱了哈，好久不见，欢迎你回来。好久不见，我以后也会继续守护你。你不连他们一起守护？啊？他可以守护我吗？虽然我跟子虹好久不见，然后跟有些 special 团员也好久不见，但我要说的是，很开心见到你们，在今天。昨天也是啦，办了我们的第一场，对，合体的大型的演唱会，恭喜你们！谢谢。Special 斥资2000万打造超豪华舞台，虽然团员们各个工作满档，但依旧使出全力表演出最精彩的内容，不但满足粉丝，也见证了他们最拼命、最有才华的一面呢。心中寂寞，谁是主角？